姊妹，大家主内平安。感谢主，咱的上帝对万人的当中拣选了咱，对尘土的当中伊高举了咱，对罪恶的当中伊救赎了咱，对迷失的当中伊将咱找倒来，互咱今仔日有这个福分，通成做上帝的儿女。愿主来怜悯，来恩待咱，甲咱同在，互咱有法通用心灵甲诚实来敬拜咱这位上帝。咱这时三个来陪伴心，咱用诗歌来阿乐咱的上帝。咱来唱两首万人圣诗，第一首44首《阿乐大君王》，第二首59首《耶稣的手扶持我》。
咱这时三角来起立，啊，咱一同起立，咱三角来做一个开始的祈祷。亲爱的天父上帝，我满心的感谢俄罗斯的恩典，主啊，我感谢你啊，带领引带阮一做蒙恩的家里，搁一摆来到你的面施恩宝座前来敬拜你，来俄罗斯。主啊，你这时啊，看顾保守阮，带阮啊，伫你面头前用心灵甲诚实的来敬拜你。主啊，阮求主你的心啊，求主你，托阮有法通啊，将阮的心来分别做圣。托阮伫主你的面头前，有法通来成做一个你所喜悦的人。托阮的敬拜，有法通达到你的面头前来望主你的喜悦。主啊，阮啊需要主你话语的充满。主啊，阮若靠阮家己，阮袂会做啥物。阮实在需要主你话语的引带，需要你话语的同在。愿主的话语搁一摆来对阮讲话，将阮感谢你，将荣耀颂赞拢归乎你。愿主来看顾，保守阮娱乐的时间。阮安尼同心的祈祷，奉主耶稣基督的圣名求，阿门。大家请坐。咱这时三个来看一位的经文。今仔咱要所分享的经文记载伫旧约的圣经《箴言书》。古约圣经箴言书第三章第五节到第六节，古约圣经箴言书第三章第五节到第六节，圣经安尼说：你着专心活赖耶和华，毋通活靠家己的聪明，伫你一切所行的代志顶，都着认定伊，伊必较要指引你的路。咱过来读这篇。你着专心活赖耶和华，毋通活靠家己的聪明。伫你一切所行的代志顶，都着认定伊，伊必较要指引你的路。咱再搁读一遍吼。你着专心活赖耶和华，毋通活靠家己的聪明。伫你一切所行的代志顶，都着认定伊，伊必较要指引你的路。感谢主，咱圣经就读到这个所在。咱接着这两节的经文呢，咱要来三个分享一个题目，就是凡事倚靠上帝，凡事倚靠上帝。箴言书啊，这卷书的主要的作者呢是所罗门，但是其中的最后两章，箴言书第三十章是阿哥尼，以及这个箴言书第三十一章尼摩伊列王所写的。所罗门喜爱耶和华上帝，搁较敬畏耶和华上帝。当上帝问所罗门想要啥物的时阵啊，所罗门伊无求别项代志，伊回答说：伊要智慧，因为伊知影只有智慧才是上宝贵的，才是上有价值的。所罗门的智慧呢，是上帝的恩赐，伊超越世上所有的智慧。伊不但有属灵的智慧，而且伊也是有天然的知识甲悟性。箴言书这卷书呢，主要是伫咧教导人得加智慧而正确的生活。箴言书所提到的智慧，并毋是指人的智慧，乃是指敬畏上帝甲顺探上帝的律法，这才是真智慧的实质。这个智慧呢，是指敬畏上帝甲顺探上帝的律法，这才是真智慧的实质。人得加智慧，而又搁有正确的生活，就必须伫这个人际关系、伫家庭、伫言行、伫思想的顶面、伫应用的顶面来好好的用上帝教训的原则，干哪只啊？因为箴言书确实是上特别的一本经卷，伊是一部上好的生活的指引，伊伫生活各方面都为咱提供了智慧的教训、宽广以及贴切。箴言书这卷书仍然也是适合着咱今仔日这个时代的人，因为伊有描述着人性、灵性以及这个人际关系、行为等等。箴言书就是要跟咱说，在咱每一日的选择顶面，
拢着知影怎啊来做出选择。箴言书啊，要咱追求智慧，因为智慧就会产生会晓咧做人做对的选择，这就是聪明。这聪明是上帝的恩赐，也是要人着努力的来追求。有一句话说：“谬事的人，正事在天。”这句话呢，是伫咧劝人，就唔通有迄种假头的自信而骄傲自大。同样诶，伫即个箴言书第三章第五节到第六节，圣经也是甲咱说，唔通外靠家己的聪明，乃是着专心活在耶和华，伫一切的代志顶拢着认定伊。那么，咱着怎样来活在上帝呢？咱着伫倒一了代志的顶面来活在上帝呢？当然是着一生一世，时时刻刻，伫每一件代志的顶面，拢着来活在咱的耶和华上帝。第五十一章说到专心活在耶和华，这个意思呢，并不是要劝咱一做基督徒着迷信，家己会袂晓咧分辨是非的，而盲目的来听探。专心活在耶和华的意思，乃是着相信，着专心，着外靠，着专心，着交托，着有信心的信靠主。咱着专心专意，专一的坚定来信靠上帝。上帝要咱单单的来外靠伊，单单的来顺服伊。这个专心呢，就是唔通一心两用。当咱成做一个基督徒的时阵啊，有真侪时阵，咱会说。我当然也是会凡事来外靠上帝，但是有时阵咱除了外靠上帝以外，咱同时也会外靠一些别项，这就是无专心咯。专心是啥物啊？就是无别项的，就是只有上帝，就是只有上帝。专心呢，就是伫咧看我看册的时阵哦，我袂哪看哪看电哪看册哪看电视，安尼做呢是绝对袂专心的。专心就是除了看册以外，无别项心思，这就是叫做专心。我除了上帝以外，我无别的外靠，这就叫做专心。咱都知影，喜欢聪明的人，常常总是会外靠家己的聪明，这就是人的一种惯性。人总是爱外靠家己，那是到了不得已的时阵哦。实在是真无爱去求别人，搁较无爱去寻求上帝的帮助。上帝有时做人会互人行，会互人走投无路，甚至是行到智慧的尽头的时阵啊，互人无法通解决难题的时阵，人才回转过来寻求上帝的帮助。有一句话说：“靠人不如靠家己。”这句话是说到。靠人呢是完全的靠不住的，一般来说哦，这句话是对的。干那是安尼说啊，因为咱都知影，这个时代是一个真正是现实的时代。就算说是咱至亲、上亲、上亲的亲人，就算说是咱上好的朋友，常常都是会互咱无法通永远的来外靠因。有人不安尼说啊，我靠家己，你会真失望。外靠钱财，你会失去；独独信靠上帝，要会乎你永远徛伫不败之地。独独信靠上帝，会乎你永远徛伫不败之地。亲爱兄弟姊妹，亲爱的朋友们，咱一定得记得，上帝是永远都值得咱的信赖甲外靠的，因为上帝是全能的，因为上帝是良善的。因为上帝是慈爱的，因为上帝是永恒的。咱基督教的信仰、圣经、甲教会历世历代的信仰，咱相信这位上帝，并不是盲目，因为盲目的来听他们，也不是迷信。咱专心活在耶和华上帝，乃是因为咱对耶和华上帝有真正丰富的认识，乃是因为咱对耶和华上帝有真丰富的认识。现在有的人通常会认为，好人所做的代志哦，全部都是好的。
歹人所做代志，全部都是歹的。其实哦，每一个人都有罪恶的，同样的，每一个人也有上帝美好的恩典。到上帝最后审判的时阵，只有两种人：绵羊甲山羊。上帝所喜悦的，甲上帝所无喜悦的，以及得救的甲无得救的，信主的甲无信主的。今仔日的经文恁提醒咱，要专心活在耶和华上帝。希望咱伫每一日的生活当中，咱唔通活靠咱家己，互咱有法能更加会专心的来活靠上帝，更加会来敬畏咱的上帝。亲爱兄弟姊妹，唔管咱好或者是无好，伫教会或者是无伫教会，咱过去的时光是好啊，还是无好？希望咱对现在开始，伫每一件代志的顶面，互咱有法能来更加敬畏上帝，专心的来活赖咱的上帝。咱实在着需要托上帝不断的来医治甲拯救。如果咱犯错误了，甚至有时咱若是无犯错误，就有拄到一粒管教，或者是一粒艰难临到咱身顶的时阵，咱若是千万唔通来轻看伊会所遭遇的代志，咱一定得来相信上帝。在这个箴言书第三章的第十二节说：“因为耶和华所疼的，伊必较要责备，正亲像老爸责备所喜爱的囝。因为耶和华所疼的，伊必较要责备，正亲像老爸责备所喜爱的囝。”咱着遵行上帝的话，或者是老爸托咱的教训。重点哦，就是都是每一件代志都叫咱搁较来敬畏上帝。叫咱搁较来啊，喜悦尊敬上帝的道。伫每一件代志的顶面，包括做唔对路、被管教的时阵，咱无厌烦，咱无灰心，咱无绝望，胜利了无骄傲，失败了也无失志，完全的信靠上帝。亲爱兄弟姊妹，咱的上帝人是有恩典的，咱的上帝是有怜悯的，咱的上帝人是有丰盛之爱的。咱的上帝是咱上知心的朋友，咱的上帝是咱的救主。但是上帝所疼的人，上帝也一定会管教。希望咱在每一个时阵，无论是成功，无论是失败，无论是得到，或者是咱无论是去失去的时阵，咱都袂会偏离上帝的道路。好叫咱有法能来更加敬畏咱的上帝，更加有法能来专心的活赖上帝。唔通依靠家己的聪明，在咱一切所行的代志顶，都着认定耶和华上帝，伊必较要指引咱的路。咱每一个人呢，实在是需要着也认定耶和华上帝。咱在真侪代志的顶面，咱实在是有侪侪需要上帝的帮助，咱实在是侪侪需要上帝的监察，需要上帝的光照。当咱伫咧做每一件代志之前，咱都着来寻求耶和华上帝的指引，咱着养成一个敬畏上帝的习惯。无论是大代志，或者是小块代志，咱都着先来求问上帝，以及依靠上帝。逐摆要做代志之前，咱着来祈祷，咱着用头壳来思想，正亲像伫旧约的诗篇第139篇23节所说的。上帝啊，求你来监察我，知影我的内心，试炼我，知影我的意念，看到我内头有啥物恶行无，引带我行永生的道路。兄弟姊妹，这就叫做专心仰望上帝。咱每一摆所做的代志，无一定逐摆都做得到，但是咱着来寻求上帝，专心活赖上帝。当我家己开始真正会晓咧信主，一直到现在呢，我愈经历上帝，我的心内呢就愈会清楚。无论我做正什么款的代志，无论我会得到什么款的人，无论我会得到什么款的物件，只要做通通都是上帝给我的目睹的恩典甲祝福。所以今仔日无论咱伫什么款的位份，无论咱伫咧做什么工作，无论咱要完成什么代志，凡事拢着来寻求咱的上帝，凡事
拢着来瓦靠咱的上帝，并且着将荣耀归乎咱的上帝。今仔日咱的平安，今仔日咱的顺利，今仔日咱的蒙福，这所有的一切呢，拢是上帝乎咱的恩典甲祝福。亲爱兄弟姐妹，当咱伫咧做出重大决定的时阵，有时阵呢，咱会觉得无法通信靠任何人，甚至连咱的上帝都唔敢相信。但是上帝知影什么是上适合咱的，而且搁会比咱搁较清楚的咱家己本身的需要。所以咱必须得完完全全的来依靠咱的上帝，去做出一切的决定。咱千万唔通忽略上帝的思考，也唔通只是相信咱家己的想法，搁较唔通自以为聪明。咱必须得甘心乐意的来领受圣经的教训，搁较要接着祈祷找求上帝的指引来做出决定。咱就以圣经来作为咱的指南针，遵循上帝的指引，上帝一定会来保护咱，一定会来引导咱，予咱走在正直的道路上。咱就专心活在上帝。这句话无论是说起来，或者是听起来，会甲咱像真容易的代志。但是，当压力、当试探、当危险、当逼迫来到的时阵，咱是毋是还阁会单单的来依靠上帝呢？如果咱所做的代志是合上帝的心意的，咱就着去做；如果是无合上帝的旨意呢，咱一定着毋通去做，着完完全全的来共拒绝去。无论是未来的方向，或者是咱伫即个人生重要的决定，咱都着来寻求上帝。相反的，如果是上帝感动咱要去做的代志，人无看好咱，人无支持咱，甚至是挪走咱，环境也无起到什么积极的作用，但是咱仍然着继续的坚持落去。伫即个加勒太书第一章的第十节。保罗甲咱说啊，我现在是要得人的心呢，还是要得上帝的心呢？我简是讨人的喜欢吗？那是仍然讨人的喜欢，我就毋是基督的仆人咯。如果那是真正出自上帝要咱去做的代志，上帝就必较要做咱的帮衬，就一定要做咱的后盾。咱千万毋通因着人，毋通因着环境的因素，单言或者是挪走了上帝在咱心中的计划。亲爱兄弟姊妹，咱确实的要常常的来和上帝调整，来引导咱的心思，在咱所行的一切代志的顶面都认定上帝。因为有时做人，咱所行的代志的顶面咱有无认定上帝，所以咱一定要认定上帝。因为有时做人，咱也会无完全的来认定上帝，有时做人甚至无将上帝甘去藏伫咱的心内，但是咱也是着感谢上帝，因为有真侪时阵无认定上帝，有咱的上帝及时来管教咱，咱无将上帝甘去藏伫咱的心内，上帝就及时的来帮助咱，互咱有法通行得搁较远，有法通互咱行得搁较好。希望咱都会认定上帝，因为伊是咱的上帝，所以咱着单单的来认定上帝。上帝同样也是管顾许会软弱野生的人，上帝也是辅助许会被压迫的人，上帝是徛在苦难的人的这边的，因为上帝有慈爱甲拯救的，才会予许会在艰难困苦的人有盼望。其实啊，在咱的生活当中，无论是基督徒，无论是还阁未信主的朋友们，咱每一个人都有每一个人的难处，咱每一个家庭啊，都有每一个家庭的艰苦。有一句话说到，家家都有一本难念的经啊，家家都有一本难念的经。就算说是上一个人，在无常的时期当中，啊，都会有无常的难处。虽然咱会拄到各种各样无常的艰难困苦，但是咱的心中有主，心中有主，咱专心的依靠上帝。咱仍然会有盼望，求上帝帮助咱，让咱唔通自以为有智慧，
要敬畏上帝，互咱因着敬畏上帝，而互咱的人生有出路。现在这个 COVID 的疫情，对去年开始一直到这个到现在，已经有一年几的时间了。在整个环境在整个这个大环境无景气，经济困难，来人内心的不安，或者是咱身体健康了，或者是咱这个生命遭无威胁的时阵，那么咱是毋是啊，搁会仍然相信上帝是咱唯一的帮助吗？咱是毋是啊，搁会仍然会伫这个凡事的顶面来认定上帝呢？即摆这个新冠肺炎病毒瘫痪了全世界，破坏了全世界的经济，引来了惊吓，让真侪人失业，无头路通做，经济受损失，也有真侪人经历了亲人被感染而死亡的艰苦。咱常常会问，咱常常会问，上帝的旨意到底是啥物呢？咱常常会问，上帝的旨意到底是啥物呢？一摆敢若一个有即个瘟疫啊，欠在咱会永远无法通人知影即个瘟疫的背后的原因是啥物。但是咱知影，伫即个困境的当中，是上帝要互咱有法通搁较来倚靠上帝，互咱有法通搁较有智慧的来做人，互咱搁较来认捌上帝，搁较来敬畏上帝。所以，亲爱兄弟姊妹，咱伫即个疫情的当中呢，咱实在是搁较需要来倚靠咱的上帝。咱大家都知影，一个人生活伫即个世界顶，总是免不了会去拄着各种各样无同的困难、试炼、动荡、甲打击。即些代志的发生，有的是对家庭来的，有的是对社会来的，有的是对亲友来的，有的是对即个生理的顶面而来的。或是对身体的健康产生的。当一个人伫咧遭遇极最困难打击的时阵，有个人会脱气，有个人会受苦，有个人会郁卒，有个人会惊吓，有个人甚至是绝望、灰心，甚至是自杀。咱极最基督徒虽然已经因着信主耶稣而得到了拯救了，领受了世人所意想未到的福分，但是因为咱仍然领受了世人但是咱仍然活在这个世界的顶面，咱仍然也是有这个肉体，所以咱也是免不了会去遭遇到同样的一些困难甲打击，同样也是因着困难甲打击来遭受到痛苦甲愁烦，但是咱着满心的感谢咱的天父上帝，咱就满心的感谢咱的天父上帝，伊只是咱有一个对付困难的好方法。如果咱若是学下了这个方法，咱无论有偌严重的困难甲打击临到咱的身顶，咱都无法通夺去咱心中的迄种喜乐，咱就袂去觉得脱愧、受苦、郁卒、惊吓，咱更加袂去感觉哇，真正绝望、真正灰心、真正。甚至会自杀，这到底是什么好的方法呢？这个好的方法呢，就是咱要伫凡事的顶面倚靠上帝，就是伫凡事的顶面倚靠上帝，伫凡事的顶面来认定咱的上帝，将咱所有的代志来交托托上帝，将咱所有的重担、所有的忧虑卸托上帝，这就是好的方法。这个方法就是凡事倚靠上帝。凡事认定上帝，伫将咱所有的一切代志来交托托上帝，将咱所有的一切忧愁挂虑，将咱的一切所有的担当来卸托上帝，这就是上好的方法。伫中国的厦门，有一位姓朱的姊妹，伊家己开了一间地壳公司，伊也是公司的董事长、董事长。伊也是福建省政协委员，伊也是全国三八红旗手。伊的公司得到欧洲联盟的认证，但是有一年伊公司所种的许块地壳遭受到农药真正严重的影响，
这就影响了因公司地迄个销售量，公司也有贷款，无钱通啊还予别人。这个姊妹就对伊丈夫说啊，咱现在实在是无路通行路，咱现在只有一个方法，就是恩上帝祈祷啊，就是恩上帝祈祷。所以因翁某两个人就当心的来祈祷哦，为着这件代志祈祷。因祈祷了，一直祈祷，祈祷，祈祷。记得到第七日的时阵啊，有一个电视台来采访因的公司，并且有将伊啊录了两集的啊40分钟的纪录片。当这两集的电视纪录片将伊搬出去了后，哇！因的公司完全的无同咯，因公司所种的块地许，哇，有法通大大的卖出去啊！啊，甚至哦，啊，许块地许的量哦，都啊。真袂符合一撮客伊个客户，亲阿兄弟姊妹，咱伫每一日，咱伫每一件代志个顶面，咱都着来专心活来耶和华上帝，好当咱有法通来经历上帝个带领佮舒服。一个基督徒无论遭遇到甚物款个打击佮试炼，无论遭遇到甚物款个困苦佮危险，无论处伫有偌可怕个境况当中，无论有偌沉重个担，跌在咱的身顶，只要咱一举头起来，来仰望咱的上帝，将咱所遭遇的代志来跟咱的上帝说，将咱的重担全部都卸交托上帝，咱就会立刻的、马上的轻松起来，满心的喜乐。这实在是因为咱的上帝顾念咱，管理咱所有的一切的代志，担当了咱的重担，指引了咱的道路。咱生活在这个世界顶。虽然咱总是免不了遭遇到真侪困难佮试炼，但是咱只要学会晓了即个方法啊，对付困难的好方法，就是依赖上帝、认定上帝、依靠上帝，将咱所有的一切忧虑佮担担都卸托上帝，咱就可以来享受上帝伫基督耶稣内所赐予咱的迄出人意外的平安。这种生活实在是真正快乐，实在是真正有福的。亲爱兄弟姊妹，亲爱的朋友们，真侪时阵啊，咱伫这个日常的生活当中，如果咱若是无凡事来依靠上帝，如果咱若是凡事的依靠咱家己的聪明，当咱拄到代志无顺利的时阵，就会真容易的来责怪上帝。如果是安尼的话，咱就会真容易失去真侪上帝的祝福。希望咱三个来学习，凡事来依靠上帝。不管咱现在拄到任何的问题啊，比如说破病咯，啊，失业咯，啊，工作甲家庭的问题咯，只要咱来凡事求问上帝，只要咱凡事的来依靠咱的上帝。上帝就一定会指引咱一条可以行的路，咱有上帝的同在，就算说是咱伫这个苦难的当中，也有上帝的手为咱开一条出路。伫我个人的一生当中，实在是有真侪真侪摆经历到上帝为我所解决所有的问题，无论是大问题或者是小问题，无论是啊，做上帝都跟我来解决所有的问题。希望咱大家都会伫这个大代志的顶面，伫小代志的顶面来依靠上帝。亲爱兄弟姊妹，总的来说啊，咱每一个人都着伫这个困难、艰难、困苦的当中，专心来依赖上帝。咱每一个人都着伫这个遭受挫折的时阵，专心依赖上帝。咱也着伫这个走投无路的时阵，来专心依赖上帝。因为伫这个箴言书第三章第五节到第六节。安尼甲咱说，你着专心活来上帝，毋通依靠家己的聪明。伫你一切所行的代志顶，都着认定伊，伊必较要指引你的路。但愿天父上帝接着咱今仔日这两节的经文，帮助咱有法通对伫这个啊箴言书的当中得到人生的智慧，通做咱一生一世随时的帮助，专心活来耶和华上帝，好等啊。等咱伫一切所行的代志顶来认定上帝，好等咱的生命有法通行伫正路的当中，啊，互咱啊的家庭，互咱的工作，互咱的生理，都有上帝的恩惠甲慈爱伴随着。
现在咱搁三个来将这两节的经文啊来共伊读两遍。咱请《箴言书》第三章第五节到第六节，你着专心活来上帝，毋通活靠家己的聪明，在你一切所行的代志顶都着认定伊，伊必较要指引你的路。搁一篇《箴言书》第三章第五节到第六节，你着专心活来上帝，毋通活靠家己的聪明，在你一切所行的代志顶都着认定伊，伊必较要指引你的路。咱三个来阿头同心祈祷。亲爱的天父上帝，我满心的感谢你，感谢你甲一摆啊，接着你的话语来对阮说话。主啊，阮求主你的话语有法通存伫阮的心板顶，来成做阮人生当中随时的帮站。主啊，因为阮的人生需要着主你话语的指引。啊，愿你的话有法通成做阮人生的指南针，让阮所行所做都会来依靠你，都会来认定你。托阮伫一切当所要行要做诶代志诶顶面，得到主你诶指引、引导甲带领，做阮感谢你，将荣耀、颂赞拢归乎你。愿天父上帝看顾阮新诶一礼拜，托阮伫新诶一礼拜当中恩典满满，做阮感谢你。阮安尼伫你面头前同心祈祷，奉主耶稣基督诶圣名求，阿门。咱即时过来唱一首《闽南圣诗》147首。147首，我平时靠主耶稣。咱搁请大家一同起立，咱来三甲领受对顶头来的祝福。但愿天父上帝看顾保守阮每一个属主的家里，托阮伫每一日的生活当中，无要活靠家己的聪明，托阮凡事来活靠阮的上帝，托阮伫一生一世当中来荣耀见证主的圣名。一生一世来投资事业，
但愿我主耶稣基督的恩惠、天父上帝的慈爱、圣灵保惠师的感动、交通、平安甲喜乐，常甲阮每一个人以及阮每一个家庭同在，对今时直到永永远远。同心奉主的名祝福，阿门。感谢主，咱今仔日就分享到这个所在，愿上帝来祝福大家。下周日，咱再见。